模仿小哥费玉清到炉火纯青的林俊逸，今天的演出绝对让你大吃一惊啊！藏好的毒，我的剧情已落幕。欢迎收看费玉清的轻音乐。在轻音乐里面，我们总是喜欢介绍一些隽永而经典的歌曲。今天为大家介绍这一首《一场游戏，一场梦》。不要谈什么分离，我不会因为这样而在意，那只是昨夜的一场梦而已。不要说愿不愿意，我不会因为这样而哭泣，那只是昨夜的一场游戏，那只是一场游戏，一场梦。虽然你影子还出现我眼里，但我的歌声中早已没有你。欢迎王杰。那只是一场游戏，一场梦。不要把残缺的爱留在这里，在两个人的世界里不该有你。哦，为什么道别离都说什么再见，如今虽然没有你，我还是我自己。说什么此情永不渝，说什么我爱你，如今依然没有你，我还是我自己。下一位。每回演出总是能惊艳全场的 Echo， 相信他对于今天的 PK 赛一定有让人期待的表现。现在不要玩了。啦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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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一起唱。啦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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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啦，嘟比嘟比嘟嘟。这一段收视已经飙高了啦，飙超高，破表了。而且呢，不止呢，收视飙高啊，连评审那边都飙高了，他血压都飙高了，发飙了啦，不想评了啦。这个很为难我们呢。这个什么意思？形容一下。因为你看这个两位的表演啊，都属于内练型。哎，尤其刚才这个俊逸哈，他可以这个一人分饰二角，然后在这么短的时间内，那个音唱的这么样的准。嗯。然后让角色这么样的清楚，而且把王杰，通常我们在表演的时候可能比较夸张一点，但他呢都是很内敛的。 Echo 真的完全都是 Echo， 中间每一个都是 Echo， 然后每一个表现，每一个口技的转换都是这么样的有层次。而这两个东西是不一样的表现，你这个一个是歌唱，然后一个是口技，你把它摆在一起，我觉得你们太狠了。这一组我觉得就真材实料。先讲这个俊逸好了，第一次看到他模仿王杰啊，因为王杰的声音其实略带哭腔，其实他的特色就是那种哭腔跟沧桑感，跟那种那个费玉清那种不食人间烟火，两个要串在一起，其实那个难度是很高的。而且特别是那个喉，这个声带的这个构造的部分啊，其实是有点不一样了。那他马上去做一个切换的这个动作，我觉得是真的是神来一笔啊。那至于这个Echo 啊，其实他厉害到他把这个32分音符，
时候一个小节里面切分三十二里面，他其实那个做的很细啊，嘶嘶嘶，那个很快啊，我很少看到人能做到这里分。我们先看一下俊逸的分数。好，六十、十三、十四、十八、二十二、十六、二，哇塞，二十九分！我的天哪，到最高要爆炸了，要爆炸了，今天最高哎，今天最高分了，我 Echo 的分数。恐怖了，恐怖了！五十、十五、二十、二十六、二十七、二十八、二十九。谢谢老师，谢谢。同分呢？我想两个就这样一起淘汰算了吧。对，好不好？不要生气，因为这个太困难了，就算了。就我同意，忍痛就是对不对？所以我觉得台哥就想两个就淘汰，赶快去赚钱了，真的。这么高分，我觉得我们已经这个看到一个最棒的秀了。哎，没有什么好淘汰，两个都留下来，谢谢。哇，谢谢，恭喜，恭喜，太棒了，哇，太棒了。如此惊艳全场的演出，让林俊逸还有 Echo 双双获得目前最高分二十九分，更是创下超级魔王大道同分晋级的新纪录哦！就让我们再来看一次刚刚那无与伦比的精彩演出。如今虽然没有你，我还是我自己，说什么此情永不渝，说怎么我爱你。没有你，我还是我自己。对啊，因为我们的调性本来就完全不同，怎么放在一起？然后还在那个悸动中。